先生，没事了。为什么？我这样坏的透顶，你为何这样心软？你应该走的，你不该留在这里。嗯、现在想走，怕是晚了吧。 In

你为什么喜欢张哲？为什么喜欢他？他明明根本就读不懂你，只有我才能读得懂你。我给过你离开的机会了，而你自己放弃了。不过没有关系。

死在这里，好不好？不好，一点都不好。当年是我救了你，你的命不是你的，是我的。我没允许你死，也不会陪你一起死。不是你说活的没有一日安生，没有一日自由的吗？为何不答应我？人生在世不自由，你说的没错。我牵挂惦念,念着世上太多的人和事。 或许真的随心不得，可也正是因为这些人需要我，喜欢我，让我去死，我舍不得。我不仅巴望活着，还巴望着能活得久一点，长一点。谢娟，你也一样，不要当个懦夫，不要让我看不起。